婉娟，是不是回家就睡觉？哎，对我有点尊重好不好？婉娟，叫不醒你了，我还啊，看我给你放大招。零食，哎，零食，激动不激动？婉娟，看我。哎，吃饭最积极，逗你玩的，不是给你吃的，我自己的零食，我就是用声音吵吵你，害不害怕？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走，就你最会享受。